，very good。前天我不是拍了一个视频嘛，就是说姐姐骨折了，我要去日本照顾一下姐姐。然后评论区下面好多都是阿宝，你去了干嘛？你又不会烧菜，去了还帮人家倒忙。然后其实我听了，我心里有点不服气，因为简单的菜我会烧的，你说烧的特别好吃，我不敢说，但是起码能吃下去。准备烧龙虾了，然后把生姜给它切一下。你说把这材料给你准备好了，你就起锅烧油，给它翻两下，然后加一点调料，这些东西不累的，累就是准备食材啊，然后把它东西整理出来，这个时候麻烦。现在把大蒜给它剥一下。现在起锅准备烧油。龙虾这道菜简单，龙虾它烧不坏的，就是普通话应该叫烧不苦。说你怎么时间长一点也好，时间慢一点也好，都没关系的。要把龙虾烤的只要发红就可以了。我在网上看的教程就是你把龙虾要用油给它先煎一下。然后我们再倒一点底油进去，再加一点那个大蒜和那个生姜进去，给它爆香一下。加一点豆瓣酱进去，给它提一点味道。给它煸炒出来这个香味。然后龙虾搞里头。再把水加进去，那个水我感觉应该漫过这个龙虾就可以了。有的人放啤酒，我上一次放了一个啤酒，我也没感觉哪里好吃了。我这次选择放，因为我们家里人有小孩嘛，他们可能不能吃辣，所以说我买的是蒜香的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再加入一点料酒在里面，一点点就够了。然后给它大火收汁就可以了。现在趁着龙虾还在大火收汁的期间，我再来炒一个西红柿炒鸡蛋。然后我们现在再打几个鸡蛋。现在我儿子放学了。爸爸，你在做菜吗？今天我在烧菜，我在烧小龙虾。那我看这个。这个等一下我烧一个西红柿炒蛋给你吃。你会吗？我会呀。大家看一下，我现在龙虾烧好了，我现在把它盛起来，把它盛起来就可以。看样子还可以。然后现在我来炒一个西红柿炒鸡蛋。这个鸡蛋我喜欢吃嫩一点，因为等一下你炒西红柿炒的时候，你还要把鸡蛋再炒一下，所以我喜欢吃嫩一点。然后这里面不是还剩一点底油嘛，就不要倒出来了，用这个底油炒西红柿就可以。看现在这个西红柿爆出来这么多汁，然后把鸡蛋给它倒进去了。哦，还使劲拿不？今天你把它放到冰箱里面，今天来不及吃了。很简单的，加一点味霸，你不需要加什么其他东西的。味霸就主要不出
你有味吧，你就不需要加什么盐啊、鸡精这些东西了。这东西吃的对人身体也健康的。Very good， 太好吃了，大家看一下，阿宝偷吃一个，真的很好吃。然后今天这个西红柿炒鸡蛋，然后小龙虾都是我烧的，这个狮子头还有这个排骨是我妈烧的，所以说阿宝几个简单的菜还是会烧的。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一点菜都不会烧。阿妈，你来尝一下我烧的菜怎么样？阿宝，你说的好吃，好吃啊？啥好吃？实话实讲，不好吃就不要夸奖我。完了，我才100。黄泽，小弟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好吃。然后我家女儿现在还在那个补习，她没有回来，我烧好了，然后等她一起回来。我们再炒一个这个西红柿炒蛋怎么样？西红柿炒蛋，但我吃过。你吃过？我也吃，我喜欢吃的嘛。阿宝，你再好就是自然好的。你别吹牛子，你不用尾巴，你说不出来那么好吃的。尾巴对我这种新手来讲都会用的。现在我女儿放学了，宝宝，你吃一下我炒的那个西红柿炒蛋怎么样？我看其他，看这个吧，要不要？这知道，但是这个我怎么样？和妈妈烧的一模一样。那好不好吃？好吃呀。好吃。